市长看我应该是看我，问政跟看我比较自夸一点，可能是比较青年的部分吧。因为您比较偏向这个苏系的人马，那外界认为说这个市长推派您，市府这边来推派您，好像是有一点拉拢苏系人马这个意味。我是比较没这样感觉哦，因为其实我跟市长并没有就北农这个职务接下来该怎么样去运作，市长没有太多的交代哦，几乎没有。那只是希望说在北农这样大家注目的眼光之下，能够好好的跟总经理好好配合。然后在包括平台以及将来的改建，我都必须要有很公开透明的一面。那所以看市长看我，应该是看我问政跟看我比较自夸一点，可能是比较青年的部分吧。哦，所以他认为我来做这个位置，应该是比较稳当、个性沉稳的人。哦，他是应该是这样想的。青年的部分来，就是我是比较没有枝枝节节那一张那样子的个性，哦，所以大概他也认为我比较适任，所以他其实这个人事案并没有，并不是预期说就是为了谁留，哦，还是说为了找谁过来，然后后来替换谁，哦，就纯粹就是市府行政的考量，哦，然后认为刚好这一阵子就不当议员了，哦，刚好我认为我人还可以，然后就过来接这个职务。